Hello，各位朋友们好，我是子豪。那今天我们要来为朋友们演示一下人声修音后，然后以及加入配乐的感觉。那目前呢，我们现在是没有修音的状况哦，然后我们只有纯属一个机架在使用而已。OK，就是这个机架呢，就是在对应这个动圈麦。那我们今天在网络上呢，找了一篇文章要来做示范。文章内，文章标题叫“心念正能量”。一个人心念变了，德行就变了；德行变了，气场就变了；气场变了，风水就变了；风水变了，运气就变了；运气变了，命运也就变了。所以，改变命运真正的是靠自己的正能量，厚德载物，而不是身上所带的护身符转运珠。好，我们在这边稍微做停止。Hello， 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子豪。那刚刚上一段我们听到了，就是简单的人声，它只是单靠声卡里面的机架效果所演示出来的一种效果。那我们等一下会做一个变动变化，让我的声音呢更富有磁性情感。当然这是辅助，那本身也是你自己要打底啦，不是说罗马就一天就成功。那我们继续要朗读的文章就是一样，心念的正能量，请收听。一个人心变了，德行就变了；德行变了，气场就变了；气场变了，风水就变了；风水变了，运气就变了；运气变了，命运就变了。所以，改变命运真正的是靠自己的正能量，厚德载物，而不是身上佩戴护身符和转运珠。内心的善良、柔和、宽厚必长福相，那是多么昂贵的化妆品，那一些是装扮不出来的。所谓相由心生，境由心转。古人云：人心生一念，天地皆知。善恶若有报，乾坤必有失。有些人适合只能远观，有些人如茶可以品尝，有些人像风不必在意，有些人是树值得依靠，一切皆随缘。人生就像一场修习，修的是一颗心，心柔顺了，一切就完美了；心清净了，处境就美了；心快乐了，人生就幸福了。结束。那在这边只好祝福各位朋友们，在疫情期间呢，尽量少出门。出门记得戴口罩，然后回家记得洗手，保持好社交距离。祝福你们！